九月来啦，今天我们来说说皇帝的龙袍到底都有多贵。作为天下最富有的那个人皇帝，他的衣服到底有多贵呢？九月先来告诉你们，皇帝的衣服做起来有多费劲，说耗费几百人也不为过。首先是谁来负责给皇帝做衣服呢？在清朝有三个地方在服装发展上比较发达，江宁的锦缎，杭州的丝绸，苏州的刺绣，这三个绝活在当时那可是十分出名的，所以清朝就把给皇帝做衣服的公司设立在了江南。从皇宫的内务府下达命令开始，要给皇帝做新龙袍了。 OK， 命令抵达江南总公司，总公司呢把任务分发给三个分公司，让他们把当下最流行和各自最擅长的花色啊、图案啊、纹样啊精心的挑选出来，该织的织，该绣的绣，该刺的刺。这其中呢会耗费整个公司的人力去完成一件龙袍，而且一件就需要耗时2年呢，各位亲，想都不敢想。那么这样的一件龙袍到底有多贵呢？据悉，每件龙袍的工料费需要392.19厘，这个价格很像给朝廷办事的风格，有零有整的，连会计都很认真嘛。重点来了，在清朝，一个六品官的年薪才45两，后宫嫔妃像贵人等级，他们的年薪是100两，而皇帝的一件衣服就要392两，过分了喂！我们按照粗略的折合汇率来算，当时的1两白银约等于现在的225块钱，那皇帝的一件龙袍就需要88200元。而皇上除了龙袍之外，还有朝服、吉服、便服等等等等，这可是一笔不小的开销。在康熙年间，江南织造处就有记录，他们每年向总公司支取45200银来做衣服。我勒个乖乖呀，工人2年才做一件龙袍，那怎么也得穿个4-5年吧？你太天真了。皇上的衣服是不能洗的，那脏了咋办？当然选择扔掉喽。脏了扔掉，夏天出汗有味了扔掉啊，蹭上墨汁了扔掉扔掉。所以说皇上的龙袍基本上可以说是一次性的，换下来的龙袍都会销毁，绝不允许外传。在光绪年间，皇宫就发生过一次大火，就在这节骨眼上，皇上居然丢了8件龙袍，尽管都是不穿的，但那也是不允许被丢的呀，必须要调查清楚。后来发现是太监趁乱偷走了龙袍，尽管是皇上不要的龙袍，拿出去转手一卖，可能就不是392两的事儿了，指不定翻上几番呢。而且皇帝穿过的龙袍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它越变越贵。刚才九月说过，新龙袍做出来在当时可能只值88200块钱，有些人说嗨，这也还好吧，还是能买得起的。但是你们知道它现在值多少钱吗？来看这一套乾隆的几万件龙袍中的一件，在2006苏富比拍卖会上拍出了等我数一数啊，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，拍出了1468万港币，折合成人民币约等于1268万元。怎么样，你还能买得起吗？关注九月，了解古代新鲜事儿。